这是截至目前为止，2025年9月22日有关台风华加沙对台湾可能造成的影响整理预警，供你参考。基本情况：华加沙台风目前已增强为强烈台风，暴风半径大，结构完整，路径朝西北西移动，将通过巴士海峡，对台湾东南部、南部以及沿海地区威胁最大。预期影响一：降雨，华东地区及宜兰、屏东、高雄山区降雨将达豪雨或以上等级，北部、中部山区、恒春半岛也会有大雨或局部豪雨。雨势最强时间落在周一22/9晚至周二23/9清晨。风力与沿海与离岛地区将出现强阵风，恒春半岛、屏东、兰屿、绿岛风力特别强，可能达到12至13级强，沿海海面浪高将大幅提高，尤其东部海面、巴士海峡、台湾海峡南部有机会出现5至6米以上的浪，大浪或巨浪发生几率上升。3警报范围停班课，已发布陆上台风警报，陆警范围正在扩大，已包含台东、屏东等部分县市，如屏东、台东、恒春半岛、绿岛、兰屿可能会停班停课，或部分学校先行因高温与焚风效应，由于外围环流与下沉空气的影响，在台风尚未直接到来之前，台中以北地区有焚风、高温现象，甚至可能出现36度C 以上的高温。潜在风险雨要注意的事项：土石流山洪，山区降雨强烈，地形起伏大处容易引发土石流或山洪，特别是花东与恒春山区。道路交通强降雨与落石，河川易涨水，可能造成公路、山路交通中断或危险。海上交通活动，海上风浪剧烈，应避免出海或在近岸进行海边活动。渔船、小艇尤其危险。建筑与设施损害，强风可能导致屋瓦剥落、招牌损坏、树木倒塌等，需加强固定或清理潜在掉落物。供电通讯，强风雨数道有可能造成停电或通讯中断。